其实还有一些小的生日礼物要送给你，然后也有大家的一些 special 的祝福要给你。这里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，就是我们因为是来自越南的一些微画，他们也有一个团体，然后他把这个视频通过很多途径要我转达给你。越南的，对。你什么时候看到我的视频？不知道，他们而且他们的活动也搞了好几年了，只为你的生日，他们在越南给你过生日，你可以看一下。所以我觉得我们把你叫过来过生日，大家聚在一起还挺高兴的。我就不知道他们聚在一起怎么给你过生日。就放了假，放了照片，放了一个 Q 图，再加菜给我吃。special 的祝福要给你。这里有一个特别有意思的，就是我们因为是来自越南的一些微画，他们也有一个团体，然后他们把这个视频通过很多途径要我转达给你。越南的，对。越南什么时候看到我的视频？不知道，他们而且他们的活动也搞了好几年了，只为你的生日，他们在越南给你过生日。我觉得我们把你叫过来过生日，大家聚在一起还挺高兴的。我就不知道他们聚在一起怎么给你过生日。就放了假，放了照片，放了照片 Q 图，再加菜给我吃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幸福，祝你健康。
样子，他们会要看到你这个信箱，所以就要把他们的祝福送给你。嗯，非常。爸爸。